Hello， 大家好。那今天这个视频的主题呢，是要跟大家分享一下我最近入的很多就是很超值的套装，就是快到年末，什么很特别适合送人，或者是就自己作为送给自己的礼物收藏的一些套装产品。那绝大部分呢都是 Sephora 入的。然后最近不是 VIP 八折的时间又到了，那估计我播这个 video 的时候，VIP Rouge 的那个周末的 sale 已经结束了，但是 VIP 的 sale 呢是在11号到14号，所以大家在店里或者是网购都是享受八折。我不是很确定 VIP Rouge 到那个时候是不是还能八折购物，大家可以去店里问问看。那么我们就开始分享吧。首先说一个唯一一个不是在 Sephora 买的一个产品，那这个呢就是那个 The Balm 的一个唇釉的小套装。那这个套装呢现在在加拿大就是 Rexall 这个药妆店里面都买得到 The Balm 的牌子。然后这个套装我已经有在店里看过，这里是呢有六支它的那个哑光唇釉，然后都是 mini size 的。那他家哑光唇釉我从来没有试过，因为我对哑光唇釉就是痴迷嘛，所以各个牌子我都想尝试，所以这个就是我尝试他家这个哑光唇釉得到非常好的一个机会。然后用了以后觉得他家的这个我质地也挺喜欢的，也是那种有那种奶油香味的，我觉得很喜欢。然后这个小套装节日用来送人也是不错的。那接下来的所有产品都是在 Sephora 入的。先说两个在八折前买的那个套装，一个呢就是这个应该是已经下架了，所以很不好意思，但是大家也许还能在淘宝上找找看，也许有还有代购还在卖。这就是 Burberry 的一个套装，在微博上有看到很多同学试色的一个，它是那种豆沙色的一个套装，它里面呢是有个妆前乳，然后有一个腮红，有一个唇膏，还有一个小的刷子。就是这个套装上市的时候我人在国内，但是我知道它如果不买很快就会被抢完，所以我就统统给我带了一个。那这个腮红我很喜欢的地方就是它虽然小，但是它是一整盘的，而不是那种一半的 size， 所以我觉得这个很超值。然后这个颜色真的非常非常温柔，很容易使用的那种豆沙色。这个唇膏呢就比较迷你了，但是颜色也是非常的好看的那种豆沙色。那 Burberry 呢经常就是会在节日的时候出那种小套装，去年的我觉得也很超值，我是买来送人的。那今年这个套装因为颜色是我的菜，所以我应该会自留。然后呢是一个这个是 Give Me Some Lip 今年的套装，这个是那个裸色系的。现在这个可能网上已经没有了，就现在在店里比较多的是那个深色系的。其实不管是哪个色系，我觉得 Sephora 每年的这个小套装唇膏小套装都非常的超值。我喜欢这个套装是因为这里的六支我觉得基本上我都很喜欢，有我喜欢 Too Faced 的那个，然后还有 NARS 的 Kat Von D 的然后 Fresh 的那个 Sugar Lip Balm， 然后还有今年很红的 Lancome 的 Juicy Shaker， 还有 Smashbox 就不多说了，今年就是一匹黑马，它所有的那个哑光唇釉都非常的好看。那既然开始讲到那个唇膏套装了，今年入了很多小的唇膏套装，一个呢就是 Kat Von D 的这个 mini size， 这个其实我觉得它不能算是特别超值的一款，因为它都是 mini size， 然后它的价格其实不便宜，这整个套装要62加元。为就是他家脑残粉，因为我真的很喜欢他家的产品然后它的唇釉我觉得也是还不错的，不能算我最喜欢的 formula。但是因为这个套装里面有好多支好多种颜色，然后有几个颜色是我觉得我应该不会花钱去买正装的那种颜色，所以我觉得买这个套装呢很合适，然后我也想用来给大家做一个他家的试色所以就入了这一套。那接下来一个呢是我现在嘴上涂的一支，我今天刚刚收到这个呢就是 Huda Beauty 这个牌子今年入驻 Sephora， 然后非常的红，他家不管是假睫毛眼影然后现在那个哑光唇釉都是当红的产品。它这个套装我很喜欢的一点是它虽然是纸壳的，但是它的那个感觉是那种像 NARS 的那个眼影壳的那种soft touch 的那种触感，然后这个里面包括这个里面的纸壳也是，然后它的套装里面呢是两个 mini size 的哑光唇釉和一个唇线笔，它的颜色这个是裸色系的，除此以外还有两种色系。然后它家哑光唇釉也是
有奶油味，然后质地是偏液体，上嘴会有一点点黏的那种，不算特别特别干的那种类型，啊，属于中等，我算我比较喜欢的那种质地。接下来一个小套呢，照例就是 Bite Beauty。 Bite Beauty 每年都会出小套装，我已经连着买了两年了，然后本来今年真的是不想再继续买了，但是因为这个套装里面的那个颜色很戳我，它都是那种红棕色系，我特别喜欢这个色系，所以我就又入了。然后它今年的这个套装的妆法跟平时不太一样，以前没有这样一个让它可以 sit 在里面的个东西里面，以前都是用纸包着的，那今年呢是长这样的，大的眼影盘或者腮红盘呢，也是就是节日期间最喜欢入的那种产品。那这次呢，我入了一个腮红盘，那就是 Tarte 的这个十色腮红盘。这个应该是我今年来说最期待的一个腮红盘，因为它真的是广看起来就是非常的壮观的一个包装。我之前很担心，就是它这样直接两面都是腮红，然后合起来会不会就是很脏？那大家不用担心，因为它那个当中有一个纸片，而且这个纸片就是粘在上面的，所以是不会互相就是弄脏的。然后我觉得然后我一开始也很担心，网上有很多人说它的这个盘的那个质量跟它平时的腮红质量不一样。但是我用了以后觉得还算 OK， 颜色也是很粉嫩，很日常的一些配色。那接下来一个呢是个大眼影盘，是我今年最期待的一个产品。大家先看一下它有多大，这个大概是我见过最结实然后最大的一个眼影盘吧。因为看到这个眼影盘，我就觉得好像我是不是拿错了大人国的东西一样。那这个盘先说一点让我觉得非常 impressive 的一个 logo 的这个设计，从这里看呢，大家可以看出 metal， 然后你把它翻过来就是 matte， 这个真的觉得特别的神奇。我觉得刚刚递的它，因为作为一个 tattoo designer， 它在这种设计这个字体的方面真的超棒，然后这个包装就是超级赞。然后里面的话呢，真的有一面很大很大的镜子，然后整个里面是那么多个颜色。这个呢是今年很喜欢，是因为它有很多很多它很彩色，然后它的彩色呢也不是那种就是Urban Decay 出了一个全彩色的盘，但是它那个彩色就让我觉得我不太会用，但这个的彩色因为没有那么饱和，然后让人感觉是那种平时用也 OK 的一个彩色，看到它就有好多好多想法去画不同的眼妆，所以我真的很喜欢。然后这里呢，为什么它叫 Metal and Matte Palette 呢？是因为它这一排圆的这一排呢，是它那个 Metal Crush Eyeshadow Single Eyeshadow 的那个 formula， 然后上面呢是它加 Matte 的一个 formula， 所以这个搭配也是超级赞。这盘应该是我觉得我今年最推荐大家去入的一盘，虽然我还没一个人还没有完全尝试过，应该还是全新的，还没试过它的品质，但是我相信它是一个很值得入的一个产品。接着最后两个呢是两个套装，一个套装呢这个，那这个呢在网上加拿大的网上已经没有了，是页面都没有的那种没有，但是这个在店里，我去过好几家店，不管是 Blur 的还是 Eaton 的，这个在店里面都还存货很充足，所以大家可以去店里看，我也是在店里入的。这个我很喜欢的原因呢，是因为它有很多产品，不同产品可以尝试。除了 NARS 的这个 eyeshadow 我有了以外，其他的我都没有，所以我很愿意去买一个尝试各种产品。它有好像 Huda Beauty 它非常 popular 的一个假睫毛，然后这里有一些 Laura Mercier 的一个眼影笔啊， Marc Jacobs 的睫毛膏，还有 Urban Decay 的那个Glitter Eyeliner，然后这里还有 Sephora 的一个眼线笔，质量也是很好的，然后 Smashbox 的这个 Shadow Primer， 以及 Milk 的这一个眼影膏吧，应该是这个产品，其实我很好奇很想试一下，据说这是他家还不错的一个产品，那这个也是我觉得推荐大家去入的一个。看一下里面是这样的，那这里分享最后一个套装就是这个呢，纯粹是因为它长得实在是太可爱了。这里面呢有一个正装的 Beauty Blender， 但是它是那种淡粉色的，然后还有一个是它后来出的那种，就是那个海绵片一样的那种，也是 Beauty Blender 加的。
用来听说是用来补妆啊、吸油什么的会比较好。然后它还有一个壳子，这个壳子真的太可爱了。就算我觉得它可能我不太会用到这个产品，但是我也愿意把这个壳子一直带在身上。然后最后一个呢，就是 Too Faced 的那个 Highlighter， 它是那个双色的 Highlighter， 给大家看一下，一半是金色，一半是粉色的一个小小的高光。那这一套买了真的是纯粹是因为颜值，因为它长得太可爱了，所以我觉得用来送人啊，或者是男生想用来送给女朋友，都是非常适合的一个产品。其实我 Sephora 八折买的不止这些，还有一些就是日常用的产品单品，好像是底妆类产品比较多，之后也会跟大家分享。那我最后想跟大家说一点是，就是如果你在刷 Sephora 的时候，比如说你在加拿大的网页上找不到你要的那个产品了，大家可以去转换到美国的那个页面去看一下，然后如果那个页面还存在的话，就赶紧加入收藏，然后你再回到加拿大的页面，然后定期去自己的 list 里面看一下，因为它不定时都会补货，就算是它已经永久下架的产品也是有可能补货的。所以这就是我经常用的一个 tips 来看我想要的东西是不是还会来。然后去店里面看看，有的东西在网上没有，店里面其实是还有的，特别是很多套装类。那这次分享就到这里了，那大家赶紧抓紧八折的机会再继续买吧。那我们就下一次再见咯，拜拜。